人间正道。自古以来，最终都要经过战争的洗礼才能胜利。战争是我们争取人民幸福的必经之路，如果战争需要流血，需要牺牲，灵儿愿意成为当中第一人。我是赵灵儿，是一个平凡的小姑娘，本想甜甜的谈恋爱，可是经历了亲人离世、身体变异、自杀未遂、丈夫失忆后，老天还赐予我南诏国公主和女娲后人的身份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便认认真真完成这注定毁灭的宿命。可是正当我准备认真搞事业时，好闺蜜阿奴却不见了。找寻途中竟然遇到了迷途哭泣的僵尸姐姐，既然是拯救苍生，那就拿她练手咯。但是救了她以后，我却晕过去了。再次醒来后，竟然见到了逍遥哥哥。可明明你就在我眼前，为什么会感觉如此遥远？或许我已经不再是当初的赵灵儿了。既然月如姐姐喜欢逍遥哥哥，那么这次我选择成全。但是她好像并没有那么开心，甚至担心我是不是病了。其实连我自己也不知道我到底是怎么了。这天逍遥哥哥竟然带我去看了漫山遍野的红色蒲公英，这一刻仿佛回到了10年前初遇逍遥哥哥的那天。难道一切还可以回去吗？可是当蒲公英洒落的这一刻，我终究还是醒来了。本想大大方方的成全，可却还是会嫉妒，还是认真搞事业吧。尸毒蔓延了整个村庄，为了彻底消灭尸毒，逍遥哥哥便出发了。这么好的实习机会，我自然是跟过去了。于是我们便开始了升级打怪捡装备之旅。僵尸王的出场确实把我小小的惊到了，可事实证明逗逼更可怕，而我们这些不讲武德的年轻人更可怕。 Double kill。 正当我们嘚瑟时，却嗖的一声被吸走了，随即便看到了红娘赤鬼王营业的假笑。他抓走我和月如姐姐，让逍遥哥哥二选一。最终逍遥哥哥选择了救月如姐姐，然后和我一起牺牲。其实这正是我所希望的。逍遥哥哥，我们大家都要活着。这一战我们不仅收获了土明珠，还有爱情。谢啦，赤鬼王。我李逍遥爱你赵灵儿，一生一世。难道我还有甜甜的爱情吗？不可能，孟慈姐姐被石长老抓走了，我必须去换，我只能再一次的不告而别了。也许是我跟逍遥哥哥的缘分太浅，每次以为我可以得到幸福的时候，总有意外发生。和石长老同行，让我完全感受到了公主的压力，说话做事乃至思想都被严格的控制着。请上位。不要吧。公主是否嫌弃老臣的地位低微，不配背公主啊？我只想尽快赶回南诏，好好的为我的国民做一点事情，我一定会尽力的。
公主殿下一定懒得，尽力只能完事，全心去做才能成事、啊、哪怕我是大家口中别人家的孩子也要崩溃了。终于在这天阿奴设计弄晕石长老后，我们偷偷跑了。我觉得他把我看成废人一样。对呀，不准我们随便说话，不准公主自己走路，这样不好那样不对，总之呢我们做什么事情都是错。放肆。可是幸福不过三秒，这次苦了阿奴了。乖乖的不捣蛋，我再去跟义父求情好不好？这天我又看到一个姐姐在哭泣，想当知心大姐姐的我便悄悄走了过去。姐姐、在这种荒芜的地方晚上很危险，你是不是遇到困难了？原来是一个为爱变成蛤蟆精，却在怀孕后现原形，被丈夫嫌弃丑，出轨抛弃她了，准备复仇的姐姐。本想出色地完成这次实习任务，结果遇到了见妖就杀的逍遥哥哥，在我眼里是众生平等，在逍遥哥哥眼里是人妖殊途。三观不同也能相爱吗？在线等。此刻我真的明白了，藕断丝连只会害了我们大家。虽然我的结局是毁灭，可逍遥哥哥不需要承受这些，他还能拥有甜甜的爱情。既然终究不能在一起，那便由我来做这最后的决绝吧。当我说分手的时候，他毫不犹豫地答应了，这样正好。那我再补几刀，这样以后你想起我时也就不会难过了。这段日子一直为我愤愤不平的阿奴总是和月如姐姐较劲着。逍遥哥哥吃肉啦。你耍什么花样啊？又想输给他吗？逍遥哥哥你好潇洒哦，你这么快就忘了朱恋情，马上又跟我好陶醉呀、张嘴，臭蛋，张开嘴巴，臭蛋，你张开嘴巴，你变了，你才是吗？你什么吧你？全天下都知道了，就算天下美人都死光了，我也不会要你这个又丑又讨厌又没有教养的恶女的。别再求我帮忙，羞辱啊！唐云哥哥辛苦你了，整顿饭呢你也吃不掉什么菜。谢谢公主，谢谢公主。这个臭小子不结结实实的玩你一顿，我就不信了你。我要去喝花酒。我们这有条花街，很适合精力旺盛的年轻人去玩的。好，是男子汉就跟我去。去，金光，别忘了明天早回来练功就行了。看他的样子啊，就知道他没钱喝花酒。有啊，儿子，拿着，走。我要去，我也去，我也去。女孩子喝什么花酒啊？都给我留下，打扫、刷碗、绣花。绣花，我不会的。石长老也把对唐玉哥哥的爱全部都转移给了我。就搞不懂，你到底是帮谁啊？我当然是帮阿奴你了。那你干嘛跟那个李逍遥喝酒啊？你到底在搞什么？你害公主气死了。我不是，我你还是专心练功吧，要不然等一下石长老看到又要说你了。错，你在耍什么呢？石长老您家的基本功啊。错，你耍的这是猴子拳，什么动作都不对。对不起。不对，你对不起的不是我，练完100遍才去吃饭。知道了。呀，太好了，唐玉小宝没有被大师拱爱。为什么？而且久别的靖远哥哥竟然也再次重逢了。这段日子我们一起拉家长里短，谈笑风生，肆无忌惮地享受着这段青春。天下快意之事莫若友，大概就是这种感觉吧。直到这天石长老给我下了最后通牒，我知道离别终究还是来了。花灯会上大家嬉戏玩闹着，逍遥哥哥却走向了角落的我，看着痛苦为难的我，他竟主动说出了分手，当起了这个恶人。这一刻我知道我们真的结束了。这一天在漫天红色蒲公英的见证下，我们定下了10年之约。拜拜。
我李逍遥要做天下第一大侠，我要锄强扶弱，我要名留青史。哇，林月如要让林家宝成为第一大帮，我是女帮主，然后再跟这个臭蛋争第一。我赵灵儿要让所有南赵国子民永远幸福快乐。我刘静元要抛头颅洒热血，帮当今的皇上匡扶大唐江山。我唐宇不怕任何艰难，要跟我义父一样忠心铁胆保卫国家。我安东要天天开心，一生一世都快乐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吃。好，我们今日一别，让我们十年后再相见。我们一定会达成心中的理想的，一定会的。不见不散。然后我们大家便开始了永别。这一次尼儿收获了满满的友情，可是接下来的故事会比较悲惨啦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求求您给个一键三连呗。我是怀旧的小甜甜，关注我不迷路。